他用冷水洗去脸上的泪痕，试图洗去心中的忧伤，强忍着悲痛回到床上，试图在梦中寻找一丝慰藉。在那个不眠之夜，母亲独自一人，手中紧握着伊桑留下的画册，他一页页翻过，看着画中的伊桑渐渐远离家人，直至消失在画纸的边缘。那是他内心深处的呼唤，母亲的心被这些画作深深触动，他的心中充满了无尽的爱与担忧，脸颊的泪水是对伊桑的深深思念，也是对命运的无声抗议。他多么希望这个世界能够给予儿子更多的理解和包容，让他能够像其他孩子一样自由地追逐自己的梦想。他本以为伊桑只要熬过这个夜晚，就能慢慢适应新的生活，找到属于自己的位置。然而生活总是充满了意外，在新学校的严格管理下，伊桑的世界变得愈发狭窄，棍棒教育成了这里的常态，每一次的打击都深深烙印在他的心上。读写障碍让他在学习上步履维艰，同龄孩子轻易掌握的知识对他来说却是一座难以逾越的高山，老师没有给予他支持和鼓励，反而无情地将作业甩到他面前，用尖锐的话语伤害他的自尊。看着眼前那些似乎在嘲笑他的字母，伊桑感到自己的世界正在崩塌。体育课上，他的步伐无法与同学们保持一致，老师没有给予他耐心和理解，反而将他赶到一旁孤独的罚站。美术课上，他只是短暂地望向窗外，却被老师叫上讲台受罚。